好像一夕之间什么都变了。从现在开始呢，我都要叫你德让哥哥。皇后是君，我为臣。我这一生最看重家国二字，如今为了国，恐怕顾不得家了。早在咱们姐妹三人嫁给太祖携三只的时候，就已经注定是今天这个结局了。一生一世，都是好姐妹。如果我辜负的那个人是你呢？说什么都是为了大辽的未来。臣自当鞠躬尽瘁。失去了亲情，给我杀！换了一个天下，做得可安宁吗？一不错，不不错。直到今日，我才明白，我要想保护好你。保护好大辽的百姓，我们人都够死了，就必须要彻底忘记以前那个无忧无虑、任性妄为的小姐姐，成为一个强大的皇后。若是什么意思啊？楼阁玲珑无云起，其中绰约多仙子。